开心开心真开心，快乐洗澡的时间又到了。大宝洗大盆，小宝洗小盆，再也不用共用一个盆洗澡了。而且小丽还买回来了全新的小毛巾，洗得真舒服呀！兄弟两个一起洗澡，更开心更好玩。脱了衣服，两个孩子看得差不多像一对双胞胎一样。现在两个孩子都坐得稳，小丽也要轻松的多了，再也不用抱着扶着给小宝洗澡。两个孩子同时的进行，也能节约出来不少的时间。洗好了不用等就能吃饭，在户外洗澡好玩又舒服。茂密的草丛还能遮挡风吹，就是害怕里面会不会突然钻出一条蛇来，那就有点太吓人了。这么精彩的视频，可以配一些炸鸡跟薯条，边吃边看。最近我经常在闲鱼抢省钱神券，好多低价套餐都特别的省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在如此好环境、亲近大自然中生活，心情想不好都难啊。所以小丽跟孩子才都这么精神满满、中气十足，也为饱吸了天地之灵气、日月之精华，身体健康、心理健康，由内到外都是健康的。即使是天天在户外洗澡，受风吹雨淋，也都从来没有生病过。小丽做的洗澡间主要是用来她自己洗澡，两个孩子根本就用不上，一直都是在户外洗的。不过小丽的这个洗澡间只能遮挡不能防狼，要是摄影师对她图谋不轨，那小丽都没地方躲的。不过相信摄影师不是这样的人也不敢，毕竟小丽的实力别人不知道，她是清清楚楚的。除非小丽自己愿意，不然一般的男人单打独斗还真是干不过她的。你看小丽身材魁梧，一身腱子肉，这可都是长期背孩子拖重物锻炼出来的大肌肉。哈哈哈，小丽的性格也很可爱啊，像个小孩子一样，玩得疯得不得了，大宝都被她逗得笑翻了。玩着玩着，小丽又觉得电风扇放在地上不好吹到全部的风，又要拿工具准备临时去做一个放风扇的架子。小丽干活的工具现在也挺齐全的，榔头、钉子、锯子、柴刀，这些基本的工具都已经置办齐了，比刚开始的时候只有一把柴刀要方便好用的多了。还记得他刚开始的时候建的第一间小竹屋，完全就只是使用一把柴刀和一把锯子做成的，但是质量还挺好的，到现在还风吹不倒，雨打不烂，屹立在那里，当做放杂物的储物间用。拿来了做摆放架的材料木头，小丽就去屋里拿出风扇来对比大小尺寸。她就是有这个本事，不需要尺子，只需要用眼睛手比划比划，就能得出自己心中想要的大小尺寸。你说她是不是特别的牛批啊？说你肯定不信，待会儿等架子做好了，你不信都不行的。那么朋友们，这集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集见。